你头上的云在落雨，我头上的云在落钱，它还会落笔数，落笔。如果你以为这样会很巧，那它落刀子的时候，你最好不要用手。头上这顶乌云从穿越过来就开始跟着我，随着我的心情变化，它会落下各种各样的东西，所以根本不知道它下一秒会落下什么东西。喂，我不够埋怨一下，你要干什么？我操，这乌云下这么大的东西，那不得把我打死，赶紧跑。佛书所这堂主，他得了太岁爷，四个厄运摊在门上。这下你看，老天爷都要砸死他了。猴子，少说两句，村里的路都是唐突花钱修的，你家房子唐突也出钱了，他不过想在村里过个安稳日子。是啊，虎子，您还是要赶。他一点头上不是落刀的，就是落顶包，谁知道下次会不会落个陨石，把咱们村都给砸没了。说到这，村长几人也没有说话，毕竟现在一个那么大的东西是悬在唐突头顶，谁知道落下会是个什么东西。大哥，我服了，我真服了，我求求你别跟着我，这么大一个东西，我躲都没得躲了。嗨，咱们村的大恩人呐，享年21岁，走，跟我过去看看。人都死了，乌云怎么还不散？不过这乌云也还算有点良心，落下这个的墓地给唐突。村长，这个不是墓地，这个也是房子。小宝，你在城里读过书，你告诉胡子叔叔，怎么房子这么大，还这么漂亮？这是别墅，一栋得好几百万呢。咱们村子房子价值来不及也才好几百万，他这一栋就几百万。不得了，大家往后退，这云怕是打算鞭尸了。唐冲哥哥不会真的死了吧？啊，这天上掉下个美女，咱们村还有那么多老光棍，要是再落下几个美女，我们不就都有媳妇了？大人快开门。你奶奶，咦，村长你们怎么也在？主人，我是天上掉下来服侍你的，工作代号001。乌云真的给我安排了个美女，快进来。要不然进屋躲躲。下次一定，你先别动。连别墅都砸不死我，刀子插身上应该也没事吧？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得有多点事，快打120。大人，你身体好点了吗？回家给你熬汤喝。这萝莉真是善解人意啊，有你真是我的福气。没关系，这是我活该的。糟了，这在大街上乌云不会落来吧。哇，天上下线了，大家快看，我草真是神了，那美女也好漂亮。快发到网上去，那走进科学起码要赔300级。快走，再晚点，咱俩就要被抓进科学院了。哦，好。